放心，我一定帮你搞砸这个相亲。我的妈呀！不是，明明是你自己撞上的，你碰瓷儿啊？这就是人情，别拍了。这些有钱人撞了人还不成？你再不给我报警啊！哎，家人们快来看啊，这位可怜的大姐被豪车撞了，伤势危急呀！你拍啥呢？ 我直播呀！哎，大妈，你放心啊，刚刚全程都被我录下来了。对了，我得赶紧报警，帮你找回公道。你干啥呢？动作前事。哎，你怎么起来了？你腿不疼了？谢谢你啊，女士，感谢。哎，应该的，我先走了。啊。你好，我叫唐婉，你的相亲对象。周云森。 服务员，点菜。我的胃口比较大，这样吧，把你们店里最贵的菜都点一份，你不介意吧？哦，对了，再来一瓶酒。我呢，没有酒不行。我的人生有句格言，我的血管里它流的不是血，是酒。小哥哥，加个好友呗。 吃饱喝足了，咱们一会儿去哪儿呀？K 歌还是蹦迪？我都行。不了吧？难不成你是要去酒店？我去结账。太成功了！林小棠。 哟，还真是你啊！怎么攀上高枝了？都吃得起高档餐厅了？这瓶红酒都抵得上几个月工资了吧？关你什么事儿？说话这么冲干什么呀？我们以前是多好的朋友呀！朋友，你把我男朋友抢走，还害得我没工作，也算得上朋友。你不嫌恶心人吗你？不管怎么说，还是感谢你帮我调教了一个这么好的男朋友。把你女朋友管好，免得她出来丢人。这么快就走啊？ 刚好老同学们都在包间，你不去看一看吗？还是说你现在混得太差，不敢见人呢？谁说他不去？我陪你一起。